今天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5周年国庆日，香港特区政府即将在稍后的8点会在金紫荆广场会举行升旗仪式。那相关的消息，我们也立刻来连线正在金紫荆广场的记者陈其迈来了解一下。其迈你好，程子祥，早安。那请给我们介绍一下目前升旗仪式的现场准备情况如何？另外，今天香港各界还有哪些庆国庆的活动呢？好的，那么在稍后的8点呢，特区政府的国庆升旗仪式将会在我身后的金紫荆广场举行了。那么届时呢，行政长官李家超以及是一众的特区政府高层官员都会出席，而出席的嘉宾还有全国政协副主席、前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梁振英，以及其他两位的前任行政长官曾荫权和林郑月娥也都会出席。那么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众的社会贤达以及是制服团队的成员呢，也都会出席的。那现在呢，在我身后的现场可以看到呢，一切呢都可以说是准备就绪了。首先是马上可以看到的是，警察乐队呢是已经是列队站好准备就绪。那么在升旗台附近呢，由各个纪律部队所组成的护旗方阵呢，也已经是整齐列队了。而全场呢，可以说呢都是以红色和橙色为标志，非常的喜庆。那么这个时候呢，也可以听到呢，警察乐队呢是已经开始奏乐了，行政长官李家超以及他的夫人呢是正在入场。那也可以看到呢，我的身后呢已经是绝大多数的嘉宾呢都是已经是准备就绪，准备要出席稍后的升旗仪式。那么在稍后的升旗仪式当中呢，会有两位的歌唱家进行领唱，并且呢有来自两所本地香港中学的学生合唱团呢也会共同献唱国歌。那么除此之外，一如往年呢，当国旗即将到达旗杆的顶端的时候呢，特区政府的纪律部队包括警务处、消防处以及是飞行服务队都会分别在空中和海上致意。护旗方队进场，请大家保持站立。各位嘉宾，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5周年升旗仪式现在开始，护旗方队进场，请大家保持站立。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flag raising ceremony to celebrate the 75th anniversary of the founding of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now begins. The flag party marches on. Please remain standing.
早晨，行政長官，護旗方隊及儀仗隊已經準備好。開始。请各位面向国旗和区旗并肃立。请各位嘉宾面向国旗和区旗并肃立。Please face the national flag and the regional flag and stand solemnly. 升国旗和区旗。奏唱国歌，向国臣敬礼。亲爱不愿做奴隶的人们，把我们的血肉筑成我们的新的长城，中华民族到达最危险的时候，每个人都握着发射最后的铜声。起来現在護旗方隊和儀仗隊步操離場，請各位嘉賓留步。現在護旗方隊和儀仗隊步操離場，請各位嘉賓留步。Would all guests please stay while the flag party and the guard of honor march out?列兵向后。
完畢。升旗儀式完畢。The flag raising ceremony has concluded。行政長官鄺麗將先行離場，其他嘉賓請隨後沿大堂扶手電梯前往香港會議展覽中心三樓大會堂參加國慶酒會。行政長官鄺麗會先離場，其他嘉賓。好，我們剛剛看到的是在香港金紫荊廣場進行的國慶升旗儀式，稍後在香港灣仔會議展覽中心還將會舉行國慶酒會，我們也會帶您持續關注今天各項慶國慶的活動。